元月1日上午9:02，本队接获通报，有民众骑乘自行车误闯苏花改 B 段。本队立即通报东澳派出所前往拦查。该三名骑士表示，系因首次外出环岛旅游，路况不熟悉而有误闯的情事发生。本分局依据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第74条第1项第1款，可裁新台币300元以上600元以下的罚锾。